张雪500F 今天已经发布了，29980，说实话，价格还是略高于我的预期。对于定价是否高是否低呢，还是取决于产品力。这款车我从来没骑过，所以调的怎样，实力强不强，这个就没办法得出结论。就从现有的资料分析一下吧。整车的平台来自于仿赛那台，所以发动机和车架是很多共用件的。最高转速从仿赛版本的15500转降到了14000转。而最大功率呢，从13500转爆发84匹马力，调到了73.4匹11000转爆发。这样调法的好处呢，是扭矩更加提前了。大家发现一个规律没有？一台发动机无论转速多高多低，它的扭矩波动不会太大的，但是功率却有30%、50%甚至70%以上的变化。功率是单位时间内所做的功。所以转速越高，它单位时间内做工的次数越多，功率也就越大，但是扭矩却不会以这样的方式去增大。仿赛版本的转速更加高，最大扭矩46，所以要11500转才能爆发。而街车版本呢，9500转就能爆发出48的扭矩，扭矩不仅提前，而且还更大。这两种调教的发动机放在现实当中是怎样一个表现呢？仿赛版本只要不超过12000转换挡，动力性能都没有街车版本的来得强，因为11000转之前，不管是功率还是扭矩，都是街车版本要更加强。所以在11000转之前，加速能力都是街车要更加快的。要想追上街车，从而完成反超，所以一开始就要12000转以上换挡，才能保持不被街车拉开。但是速度上来之后呢，街车的风阻越来越大，消耗掉发动机的功率占比会越来越多，所以后程的加速也就越来越慢，所以是这么一个状态的。大家要自己了解自己骑车的转速。仿赛版本15500转的转速，如果你经常只用到6000到12000，ECU 调教街车那个版本程序会更加适合你。如果是经常10000转以上用，那么仿赛版本那个体验会更加好。然而呢，我们日常使用大多数都是3000转到12000之间，所以街车版本那个程序会更加好用，而仿赛那个版本的参数会更加吸引人。所以街车和仿赛不一样的调法是完全对的。如果街车和仿赛的程序和发力特性都没什么区别，又是小排量4缸机，骑起来的轻快感会欠缺的。除了最大功率和最大扭矩转速上的变化，油门响应也应该会有所变化。街车要调得比仿赛更加平顺一些，因为街车的特性就是走走停停代步，所以平顺好看很重要。还要看减震的调法、车架的匹配等等。减震呢，29980配的是全可调的，这个还算合理。因为仿赛版本的低配27980是不可调的。刹车呢也配的是双碟对式卡钳，整备质量呢175公斤，180的后台，整车看起来更加圆润饱满一些。因为这类车会更加偏向于视觉系、风格之类，所以性能会没那么看重，所以180的后台是一个加分项。虽然和仿赛共用一个平台，但是整车的调教变化挺大的。至于这台车调得好不好，骑得顺不顺，人车沟通感怎样，等交付后试售版本出来试了才知道。